炎热，增加王文轩的痛苦。喧哗更像在火上添油，霍乱为这个城市带走了不少的人。这条街上常常有凄惨的哭声。王文轩躺着，成天的躺在床上仰着、侧着、扶着，他的心静不下来，从没有能够痛快的睡一刻钟。他不能够自己穿衣服，也不能够自由的坐起来。每次他给书生写信，总是怀着拼死的决心，忍受极大的痛苦，才能够写下四五行字。我还好，我的身体可以支持下去。他永远这样说。你何苦啊？我替你写吧。母亲用了类似哀告的声音说，也没有用。在这件事上，他不肯听从母亲的话。要是他不能亲笔写信，那么树生知道他一定是病重了。为什么不让他知道呢？有一天母亲忍不住吐出了这句话。王文轩迟疑了半天，才写出5个字的答语来。我愿他幸福。母亲想，树上已经是别人的人了，为什么不让他难过一下，让他受点良心的责备呢？你这傻子。母亲温和的责备儿子，可是他再看一眼纸上歪歪斜斜的字迹，他的心软下来了。他又想，儿子活在世界上究竟有过什么幸福？他苦了一生，为什么连这样一个小小的愿望，做母亲的也不肯帮忙实现？他到底是他的亲骨血呀！母亲默默地望着儿子那张没有光泽的瘦脸，他的心好像被什么东西绞着似的发痛。他想哭，想叫，他愿意地板上开一个洞，让他跌进地狱里去。他愿意天上丢着一颗炸弹，把他这个小小的世界整个毁灭。这天下午，隔壁人家的一个年轻人还霍乱死了。两个女人哭得很伤心，哭声进了汪文轩的房间，他倾听了一阵，忽然给他母亲写道：妈，我死了，你不要哭啊。母亲痛苦地问，你为什么说这种话？想到你哭，我就死不下去，我心里更苦。王文轩这样写着，母亲流着泪大声说，你不会死，你不会死的。最热的气候过去了，屋子里的空气比较好受一点，可是王文轩的病还是照常发展，痛苦也不断的增加。他用了更大的忍耐来对付这个病，
有时候忍不住了，他也呻吟，可是连他的痛苦的呻吟也是无声的。一天晚上，母亲喂他喝鸡汤，他吞了两口，忽然推开母亲的手，又微微地摇着头。母亲劝道：你再吃几口吧，你一天只吃那么少的东西不行啊。王文轩用颤抖的手拿起笔，费力地写了两个字：好痛。母亲打了一个冷噤，那只拿着汤匙的手也在打颤，他忍着心痛再劝道：那你忍住痛再吃两口啊，不吃东西怎么行啊。母亲又把汤匙送到他的嘴边，他颤动地张开了口，努力吞下鸡汤，一次两次，他的眼珠往上翻，手抓紧了薄被。轩，母亲低声呼唤。王文轩含泪地看着母亲，缓缓地吐了一口气。母亲咬紧牙关，再把汤匙放进他的嘴里去，他照样痛苦地把汤吞下去了。以后又吞了两次，再一次，他就把一汤匙的鸡汤全喷了出来。他无声地咳呛了一阵，母亲连忙放下碗，擦揉他的胸膛。王文轩慢慢地闭上了眼睛，他想睡，可是痛苦使他清醒，他不能呻吟，不能叫唤，默默地跟痛苦战斗。母亲的手使他感到安慰，他努力，他思想集中在母亲的身上，希望暂时忘记那个痛苦。忽然，街上响起了鞭炮声。虽然在这个山城里，几年来很少听到这样的声音，可是他们并没有心常注意的。出乎他们的意外，鞭炮声接连地响着，远远近近都在放鞭炮，好像发生了什么大的喜庆事。人声嘈杂，许多人在跑，有人大声唱歌，有人笑着讲话。什么事？王文轩这样想，母亲却说了出来：日本投降喽！日本投降喽！孩子的声音在街上叫着，年轻人的声音响应着。王文轩吃了一惊，母亲忘了一切的大声问他：轩，你听见没有？说是日本投降了。王文轩摇摇头，他还不相信，可是外面鞭炮声响得更密了，人们像潮涌似的走过窗下的街心，大概是真的，不然不会这样。母亲兴奋地说。王文轩还是在摇头，这个消息来得太突然了。合众社电报：日本政府向中美英苏四国无条件投降。有人在街上大声报告。你听，这还不是真的吗？日本投降了，抗战胜利了，我们不再吃苦了，不再吃苦了。母亲歇斯底里的高声叫道，她一面笑一面流眼泪，好像忘记自己是在一间黑暗的屋子里。窗前一根板凳上放着一支蜡烛，
烛光倒得厉害，烛芯偏垂在一边，烛油又从一个小缺口流下来。黄文轩睁大眼睛，呆呆地望着母亲，仿佛不懂母亲的意思。突然，他蹦出了眼泪，他想笑，又想哭。但是很快呢，他又冷静下来，吐了一口长气。他想，你完了，我也完了。号外，号外，日本人投降！报贩大声叫着跑过窗下，母亲拉着他的手，温和的带笑问他，轩，你高兴吗？胜利了，胜利了。王文轩用颤抖的手捏着笔，吃力的在纸上写着，我可以瞑目死去。母亲看着这些歪斜的字，忘记了一切，又哭又笑的叫起来，轩儿，你不会死，你不会死。胜利了，胜利了，就不应该再有人死了，再不应该再有人死了。母亲的泪水畅快地流了下来，她紧紧捏住儿子的手，不知道心里是喜是悲。母亲那个希望儿子不死的愿望并没有实现。在她说了那些话以后，某一天的夜晚，她坐在床沿上守着她的儿子，电灯光还是半明半暗的，旁边一根板凳上放着满满一小饭碗的鸡汤，碗里有一根汤匙。轩，你吃两口吧。王文轩翻了翻白眼，微微动一动身子，手挥舞一下，也不去拿笔，也不回答。轩，你两天不吃东西了，忍着痛吃一点吧。王文轩慢慢的动一下头，他张开嘴，又伸起手，很费力的放到嘴边，抓住下嘴唇，然后他又松开手，把手指伸进口里去，像是要抓舌头。轩，你难过吗？你忍耐点吧。母亲捏紧他的另一只手，悲痛地说。王文轩点点头，把手从嘴里拿出来，就放在喉咙上。他眼里含着泪望着母亲，你不要难过啊，不要难过，你不会死的。王文轩的五根手指不停地在喉咙上擦揉，动作仍然迟缓，而且手指僵硬。他忽然把胸膛向上挺了一下，你要什么？王文轩不回答。过了半天，他那五根好像僵硬了的手指忽然狂乱地抓他的喉咙，身体颤抖着，窗板发出了响声。轩，你忍耐点儿啊，
母亲放开了他的左手，站起来，又把他的右手从他的喉咙上拉开。但是过了两三分钟，他的右手又放到那个地方去了。他大大的张开嘴，用力喘着，他的眼睛翻白，手指在喉咙上乱抓，五根手指都长着长指甲，他们在他的喉咙上画了几道血痕。轩，你忍耐点，这样是不行的，你不能这样啊！母亲悲痛地求他，他的眼光慢慢地移到母亲的脸上，他的眼光说着话，我痛得厉害。他的身子在床上摇摆颤抖，轩，你痛得厉害吗？王文轩点点头，把右手从喉咙上取了下来，手指头在空中乱转。母亲不知道他要什么。轩，你要什么？王文轩的眼光慢慢的移到枕边那支铅笔上。啊，你有话要说，要笔吗？母亲一面问，一面把铅笔拿起来递到他的手里。他似乎要抢过笔来，可是手指颤得很厉害。他接过笔时，差一点把它落在背上。母亲递了一本书给他，说：“那你就写在书后面吧。”王文轩一只手拿笔，一只手拿书，很费力的在书的封底上写了一个痛字。其实只有七分像字，笔画写够了，却安排的不匀称。母亲看到这个字，眼泪又蹦出来了。轩，你忍耐点吧，等到小轩把张医生请来就好了。母亲虽然在安慰他，可是说完话就背过脸低声地哭起来。王文轩的神志清醒，他锐敏地感到痛，感到自己的衰弱，他知道他的身体组织的各部分逐渐在死亡，而且就要到了最后的关头。他这时候强烈地感觉到对于生命的依恋，对于死亡的恐惧。他也看见自己所带给母亲的痛苦，他看见母亲哭着走到窗前去，他能够做什么呢？哪怕就说一句话，留下几句遗言也好。我做过了什么错事呢？我一个安分的老好人，为什么我该受的惩罚？还有他，我母亲，我死了，他一个人怎样生活？拿什么生活？小轩又怎样活下去？他们又做过什么坏事？王文轩装满了一肚皮的怨气，他想叫，想嚎，但是他没有声音，没有人听得见他的话。他要求公平，他能够在哪里找到公平呢？他不能够喊出他的悲愤啊！
他必须沉默地死去。街上有一对夫妇在吵架，女的在哭在叫，男的在打在骂，还有第三个人在劝解，另外还有一个人唱着川戏从庄稼走过。为什么他们都应该活，而我必须死去，并且这么痛苦的死去？哎呀，王文轩无声的叫道。母亲掉回脸来看他，母亲的眼睛红肿，脸色惨白，好像随时都会病倒似的。他也太辛苦了，王文轩痛苦地想。他把头一动，忽然一阵剧痛袭来，喉咙和肺一起痛，痛得他忍耐不住，他两只手乱抓，他张开嘴叫，没有声音，他拼命把嘴张大，还是叫不出声音来。他满头是汗，觉得两只手被人捏住。母亲的话，母亲的声音在说着什么，但是他痛得晕过去了。王文轩又被母亲的哭唤声惊醒了，他躺在床上，满身冷汗，裤子给小便打湿了。他抓紧母亲的手，呆呆地望着那张亲爱的脸，痛苦稍微减轻了一些。他想对母亲笑，但是眼泪不由他控制的流了出来。你醒过来了，以后不要紧了。母亲吸了一口气，亲热的说，他的眼角和两颊都还有泪痕。王文轩不以为然的摇摇头。小轩从外面走进屋子，他一进门就说，婆，张医生在打摆子，不能来。母亲愣了一下，完了，他的心上挨了一下石子。他问道，那你怎么去了这么久啊？大街上人多得很，明天庆祝胜利，到处都在准备，我走错路了，到张家又耽搁了好一阵。小轩答道，接着又加一句解释，今天晚上很热闹，到处搭好了灯彩。你肚子饿不？你身上还剩的有钱，那就出去吃两碗面吧。我今天下午没有煮饭，上午有点剩饭我炒来吃了，你快去吃吧。好，小轩应道。这一番话王文轩全听进去了，他们在庆祝，他想到，他愿意为他们笑一笑，可是痛苦阻止了他。胜利会不会给他们带来解救呢？他又想，第二个他们指的是母亲和小轩，可是痛苦又来阻止了他。他被痛苦占有了，痛苦赶走了别的思想，使他忘记了一切，他只记得忍受痛或者逃避痛。一场绝望的战斗又在进行，他失败了，但是他不得不继续作战。他无声地哀叫着，让我死吧，我受不了这种痛苦。
然而他的亲爱的人，他的母亲和儿子不能了解这种无声的语言，他们不会帮忙他解除这种痛苦，痛苦继续着，而且不停地增加。九月三日，胜利日，欢笑日，也没有给这个房间带来了什么变化。在大街上，人们带着笑脸欢迎胜利游行的行列，飞机在空中表演，并且散布庆祝的传单。然而在汪文轩的屋子里，却只有痛苦和哭泣。他这一天晕过去三次，而又醒了转来。他觉得已经到了一个人所能忍受的痛苦的顶点了。他愿意死马上来带走他。可是他仍旧活着。母亲和小轩一直守在床前，王文轩眼泪汪汪地望着他们，只求他们帮助他早一刻死亡。王文轩的生命一分钟一分钟地慢慢死去，他的脑子一直是清醒。在这个最后的时刻里，他始终不肯把眼光从母亲和小轩的脸上掉开。后来，他们的面影渐渐地模糊起来，他仿佛又看见了第三个人。他自然是属生的，他并没有忘记他，但是甚至这三个人的绵延也不能减轻他的痛苦，他一直痛到最后一刻，一口气吊着，他许久死不下去。母亲和小轩每人捏紧他的一只手，望着他眼睛。王文轩最后断气时，眼睛半睁着，眼珠往上泛，口张开，好像还在向谁要求公平。这时夜晚八点钟光景，街头锣鼓喧天，人们正在庆祝胜利，用花炮烧龙灯。